肌肉确定是手。那路等一下哦，你这个有点烫，还要放凉嘞。黑手，认真到不说话了我。可恶，剪小块。对啊，他大块他不吃了，太大块他不吃了。所以我还是要加他的饲料，不然我一直给他吃这个，到时候他就不吃饲料，知道吗？好像准备小 baby 的食物，他现在很兴奋的在我旁边发出猪声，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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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那就是小猪。一压就睡了。干一压就睡了，那我干嘛剪？既然这么轻松的话，我为什么要剪呢？OK， 妈鲁的晚餐已经准备好了，还不行，太烫了，加点水睡。还有它的饲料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想到了。我可以架脚架啊，然后把妈鲁吃饭的样子录下来，一定很可爱。等我一下哦，我要做的事情好多哦，天哪，对不对，妈鲁，你这么可爱，我们看你吃饭好吗？我真是。鬼脑袋，
OK， 完成。OK， 去翻翻，完美。他去吃饭了，你们晚点看妈鲁的 IG， 应该可以看到他吃饭的影片。贴心的我，直接谋了一个撸粉福利。怎么吵？哎，我洗完头的头发真的很松软哎，怎么会这样子啊？实在太舒服了吧！喂，蚂蚁上树，来了来了，先把这个坡弄掉。每次煮肉都会有那个泡泡，烦。我简称它为低能泡泡。一时半会他也吵不了。头白洗不会啊，你才白洗嘞，你全部都白洗。哪会白洗？你全部都白洗，你才洗白洗。哇 ，OK， 我们炒一半的猪肉，不要炒太多，吃不完。OK， 先把猪肉分一半，一半给你，一半给我。像太极一样，哎咻，哎咻，哎咻，另外一半洗一下。你们必须换镜位了，不要再划水了，各位。哎咻，这样 ，OK。我要开启我抽风机喽，请大家注意，您的寒湾即将启动。这个除了这个油之外，我是想加一点香油。
才不会干。豆瓣酱的家，先把肉丝给炒了。好香哦！欸，有加香油真的是有差欸，香油是无敌的。我去火锅店啊，如果我有沾酱，我也是白萝卜泥，然后香油跟蚝油，再加一点糖，你们可以试试看这个配方，真的很香。